知道这是什么吗？是鸭子。没错，鸭子最喜欢游泳喽。但是你们发现了吗？鸭子的脚上有蹼哦。鸭子脚上有蹼，这是为什么呢？妈妈，为什么？是一吗？那是袜子。还是爱呢？他喜欢游泳，所以要穿蛙鞋。该不会是三吧？鸭子太胖了，所以要穿一双大鞋子，不然会跌倒。不是这样的哦。妈妈，为什么？鸭子有蹼啊，是为了方便游泳。鸭子常常在水中游泳，为了要游得快，脚上的蹼可以用来增加和水接触的面积，就能顺利的快速往前游了。鸭子在水面上看起来很悠哉，其实水面下的脚动得很快呢。世界上为什么有那么多有趣的事呢？妈妈，为什么？大家知道这是什么吗？是冰块啊。对呀，是冰冰凉凉的冰块。但是你们知道吗？用手去摸冰块会觉得黏黏的耶。用手去摸冰块会觉得黏黏的，这是为什么呢？妈妈，为什么？是一吗？冰块上面有胶水。还是爱呢？沾到口香糖了。该不会是三吧？其实那是冰糖啦，所以会黏黏的。让我来告诉大家为什么。妈妈，为什么？因为手很温暖呢。人体温度比较高，冰块温度比较低。当手摸到冰块的地方，马上会有一点融化，但融化的少许水分马上又结成冰，这样反复下来就会觉得黏黏的。有时候舌头甚至会被冰块黏住呢，很有趣吧？世界上为什么有那么多有趣的事呢？妈妈，为什么？哇，好多好吃的菜哟！吃饱了之后就会打嗝。没错，吃饱的时候常常会忍不住打嗝呢。吃饱了会打嗝。
这是为什么呢？妈妈，为什么？是一吗？胃在放屁。还是爱呢？有一只青蛙在里面。该不会是3吧？吃太多东西压到胃了，所以胃在抗议。让我来告诉大家为什么吧。妈，为什么？为什么会打嗝呢？因为胃膨胀了，让声带发出了的声音。有时候因为吃得太快太多，也把空气一起吞进去，或是喝了有气的饮料，像是汽水啊、可乐等等，胃就会膨胀，刺激横膈肌，让它强烈收缩。一收缩，2条声带中的裂缝也会忽然变窄，制造出的声音，就是打嗝咯。所以吃饭记得要细嚼慢咽，可别吃太多空气哦。世界上为什么有那么多有趣的事呢？妈，为什么？大家知道这是什么吗？是螃蟹。没错，就是螃蟹。但是你们仔细看好哦，螃蟹的嘴巴会吐泡泡呢。螃蟹会吐泡泡，这是为什么呢？妈，为什么？是一吗？螃蟹爱干净，在刷牙。还是爱呢？螃蟹身体不舒服，口吐白沫。该不会是3吧？螃蟹喜欢吹泡泡。才不是这样呢！妈，为什么？因为螃蟹在呼吸。螃蟹和鱼一样，也是用鳃来呼吸。当螃蟹上岸来觅食，仍然会像在水里那样鼓动嘴和鳃，不断吸进空气，再把鳃里少许的水分连空气一起吐出来，这样就会有很多泡泡跑出来哦。如果鳃里的水分快没了，螃蟹就得赶快回到水里喽。大河马、小宝马，跳跳哇哈哈！大飞呀，小青蛙，唱着噜啦啦！大家来，大探险，发现新体验！呜呼呜哇哈哈，世界真奇妙！大河马、小宝马，大飞呀，小青蛙，大家来探险，发现世界真奇妙！小水水母飘飘，跳跳哇哈哈！大大金鱼哗哗，喷喷水哇啦啦！大家来探险，发现新体验！呜呼呜哇哈哈，世界真奇妙！大河马、小斑马、大飞呀，小青蛙，大家来探险，发现世界真奇妙！小水水母飘飘，跳跳哇哈哈！大大金鱼哗哗，喷喷水哇啦啦！大家来探险，发现新体验！叽里咕噜，叽里咕啦，世界真奇妙！